京都跟大阪有什么不同。我们到大阪住宿的饭店啦 ，Okini Hotels， 就先去 check in 我们入住的大阪的房间。首先进来呢，就是他们的玄关。然后进来这里面就是要脱鞋的，左手边就是我们的厕所，然后他们厕所就是这么小间，小小的很可爱，而这叫浴缸耶、yeah, 浴缸就可以泡澡了，爽。进来呢就是榻榻米合适的一个房间，就是故意找的，因为想说没有睡过榻榻米，然后第一次来日本体验一下这一间房，一个晚上1500左右，没有到很大间，因为两个人两张床这样就满了，整面的窗户这样呢，你看这样我们就可以看到外面了耶、yeah, 外面的街景尽收眼底，这间民宿待个三个晚上还行还行。现在我们要走路去稻顿窟觅食，看有什么想买的就大傻币。来到了稻顿崛唐吉诃德那个摩天轮，因为现在是白天啊，看起来就好像很普通，可是晚上的这边全部点灯的话会超级漂亮。他们的战车比较不一样，就是狗狗。那个狗狗，你看这样舔，那不是每一手，是他们的口味是这样，觉得软软的。然后章鱼给的很大块，还蛮好吃的，很有嚼劲。哦，哦，好吃哦！这么好的东西，不能只有我吃到。好烫，是很烫，超烫，好烫，跟岩浆吧，那软软的。对啊，这跟台湾不一样，台湾就是酥的啊。嗯，我们吃这间。现在我们来大崎水产吃寿司，然后它有分啊，100、150、200、250、300、400、500、700，想吃我们就拿，然后我们就简单吃一下，准备开动。心满意足，正式逛街过后去模型街走走看，看有什么东西可以买。Okay, 我们现在来到了大阪的动漫街，然后我们就来看一些玩具模型。这里整条都是可以逛的哦，模型啊、动漫啊、玩具啊、游戏什么都有。大家不都说我要进去寻宝了，看能不能买到什么好玩意儿。我靠，这太多了吧！我们进来应该可以逛两个小时，全都是玩具和车，好爽哦！日本连个模型店、玩具店都要搞这么大间，它一整栋哎。5层楼，你的航线，我靠！我靠！哇靠！我不想出去啊！哇！好爽啊！当兵没当兵，其实冲杀回。现在下午快傍晚了，可能又刚好遇到他们下班下课那个时间点，超多人。先去大国药妆 ，Go。
准备去吃晚餐，原主穿炸，先进去了。随便拿一支酱料整沾一次，那就沾好沾嘛，要拿起来。如果说你沾一次不够勤的话，你就要拿这个高丽菜舀这酱汁，然后再去沾它，绝对不能白吃过再下去沾，会污染到卫生。好，开吃，吃饱了，满满的串炸，还有好多食材都可以拿去炸。然后餐有九支，然后1400块日币，以后来日本的人可以来吃吃看，赞。